每天私信里面问的我最多的就是你家用的什么锅，今天就给大家分享一下我平时炒菜用的铁锅，就是这个黄老大家的传统老式铁锅。趁着现在划算，我又买了一个，还送一个小铁锅。这个铁锅平时煮个螺蛳粉、煮个面条都是很不错的。大锅上面配的这个锅盖都是特别的漂亮，这个是把手，还有那个锅盖上面的盖子。这个锅它有个好处，就是发货的时候给我们开好锅了，我们收到货就不用再去开锅了。然后里面还做了这个龙鳞纹的，背部还给我们做了防滑圈的，就是炒菜的时候就不容易打滑了。这个手把安装起来也是特别的方便，给它拧紧就可以了。你看啊，它不但是好用，而且它的颜值也是特别的漂亮。我买的是3-4的，我比较喜欢大锅。如果家里人少的话，其实3-2的就够了。我们收到新锅以后，第一件事就是用洗洁精给它里里外外的清洗一遍，最后再用清水给它冲洗干净。拿一个干的抹布擦干里面的水分，底部也给它擦一下。现在开小火，把锅给它放上来烧热。现在锅已经烧得很热了，给它倒点油，然后润锅，把锅给它多润。先来炒点青菜。第一次炒的这些青菜是不能吃的，主要是把锅里面的锅灰给它去掉。再用清水给它冲一冲就干净了啊！这一步就不要再用洗洁精了，用抹布把里面的水分给它擦干啊，这就可以正常使用了。锅现在已经烧冒烟了啊，然后我们再给它倒点油，一定要多润锅。看这个油不多啊，我们先来煎个鸡蛋试试。你看特别丝滑，一点都不粘。用这个铁锅煎出来的鸡蛋有锅气，就特别好吃。大家平时煎豆腐的时候是不是也很容易粘锅？我们再来煎个豆腐试一下。你看煎豆腐也是很丝滑，一点都不粘。豆腐给它翻个面，另一面再给它煎一下。我们再来煎条鱼试一下，热锅凉油再放鱼啊。煎鱼的时候这样给它放一下，煎的就比较均匀。你看煎鱼依旧还是不粘，特别丝滑。再来给它翻个面，你看这个鱼煎的很漂亮，皮一点都没破。每次用完千万不要用洗洁精去洗啊，用刷子给它这样刷一刷就干净了。每次洗完都一样啊，一定要擦干里面的水。你看它已经形成了一个油膜，擦干了以后再开点火，把这个锅给它烘干一点，烘干了以后再给它喷点油，这样就以油养锅。每次使用完你们就按照这个步骤，这样就越养越黑，越养越好用。像这个铁锅啊，你刚开始使用的时候多做点油炸的还是炒菜之类的，这样更利于里面的油膜形成。千万不要用洗洁精去刷啊，洗洁精刷的话会破坏掉里面的油膜的。你用刷子或者钢丝球随便造都没事儿。像我平时比较喜欢做些爆炒之类的菜嘛，我就喜欢用铁锅，因为铁锅它有锅气，做出来的菜会更好吃一点，而且它没有涂层，使用寿命会更长一点啊。你就按照我的方法去保养它，它会越来越好用，一点都不粘。看家里一个人的话，用送的这个小锅煮一锅面也是很不错的。